咱们来录一个视频。有一位朋友叫进取成启的朋友，说家里这个冰箱开这个门就听到嘎吱响，问是什么原因。好，下面咱们就来分享这个视频。咱们把这个冰箱先挪动一下，把这个冰箱门打开。这个没有响声，咱们听中间一个，听听到了吧？嘎吱响。下边这一个门没有响声。当我们家里的冰箱门出现这响声，该怎么办呢？其实非常简单。中间一个门出现响声了，我们必须把上面这个门把它给拿下来。这个门到底怎么把它给取下来呢？咱们先把冰箱门里面的东西给拿出来。我们向冰箱顶上看，这儿有一个盒子，我们把这个盒子把它给取下来，圆起子从缝隙中插进去，把它给挑起来。门开一下，这个盒子就拿出来了。这个它是什么呢？温度补偿开关。我们把它给拿下来，这边有一个卡子，向下一按，叉子就拿掉了。三颗丝我们把它给拧下来。我们用这个十字起子，如果拧不动的话，不要再拧了，防止把丝口拧发了。我们找一个8号的扳手，先松一下，十字起子轻松地就把它给拧下来了。拿下来这个冰箱门就能拿下来了。把它给拿下来，是这个门出现响声的。我们还要把这3颗丝给拧下来，这个门才能拿下来。这个门又能拿下来了，向上一提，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？看着这个插销转起来非常费劲，这个它就生锈了。好，我们用个起子向上敲几下，转动一下，看到了吧？上面全部生锈了。我们用砂纸把它给打磨一下，打磨过后，我们涂一这个润滑油在上面，它再也不会生锈了。这样转起来就利索了。
处理好了之后，我们把这盖子下面这个眼儿插到这个销子里面。我们再把这3颗丝拧起来，眼儿不对不要紧，我们用手把这冰箱的门一角向这边推，行，把这颗丝给拧起来。这2颗丝就好拧了。行，再把上面这一个门装起来，先把下面的眼儿对上。行，先插到眼儿里来。行，把这个门向这边推一下，把眼儿对齐。行，把这个补偿开关直接插到这卡子里面，就这样。行了，把这盖子在卡里去，往下一按，试一下这个门儿，是吧？没有了，完美解决。